Hello, Vito 朋友们，我是赖东贤，我是王硕安，我在约定里面饰演的是金宇珍，我在约定里面饰演的是迟雷。等等，锦囊妙计，锦囊妙计如何脱离这里呢？我来看一下。天下没有免费的宣传，自己的宣传秒数自己赚，用爱的呼呼赚取宣传时间吧，赚取时间吧。你这问法有点悬，哎呀！但我选想被吹。你要我被你想贴，你想被贴，你想被贴，我被推，我啊，我想我风力比较强，对他风力比较强，把便利贴吹掉，对，肺活比较好。我们这样不是正常多了吗？对啊。现在我们借一下便利贴。好的。会不会贴一些很尴尬的位置？就是会。我靠，这个屌，这真的牛啊！敌恩呢？赖东贤、王硕安、于杰恩、廖武博，谁最帅？王硕安最帅。哎，你不是问我？好。哎，有没有主演呢？哎，怎么有曾婉婷啊？哎，掉了一个，掉了一个，掉一个了吗？强力电风扇，不行啊，吹不掉了。哎呦，有了，一箭双雕。两个，贺军翔，这有算吗 ？Pocky 挑战一公分。好，那给你功，给我功，给他转过来。好像是，还是我就直接那个。关羽公，如果真的不行，直接了，五手。你就要依着我。还好，我还好，我还好，我来喽。还好。哎，有啊，我已经有一公分。你再咬，你再咬一公分。咬断。你要帮我拿吗？你等一下，肯定有一公分的。没有哎，我觉得没有。一定有。有吗？刚好。刚好一公分了。超过一公分。你看。对啊，你看，还要再短，完了。直接来。哎，等等，是，你要先喊住我。对，我先，你。再试。有点干，你尽力看人咬多好，就咬多好。怎么这样？有吧，一公分。好了，第二个，刚刚的第二个。刚刚一个是互捏对方脸颊三秒，好，那他怎么捏？他们都点下再调整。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，好，三秒。拜拜。好，有掉一个。金宇珍最爱喝的饮料啊，可以说吗？可以说吗？气泡水。这是谁啊？王静。掉了一个，粗的是刚吹的。好，我们地板上也。我要锁定这个。这是宇杰。哦，宇杰。王硕汉觉得赖东贤超帅的瞬间，他很照顾人，细心。就是上次我要吃巧克力的时候，然后他跟我说里面有奶制品那一次，大家自己去查是哪个。好，再一分钟。这边有一个石雷。好厉害啊！吹不掉了。口径大一点，一次。题目超难。一次。追不。让人在后面。有了。用五个字形容约定。超级好看哦。超级好看哦。超级好看哦。是不是你也要回答？还是？哦。一直投。还好。有了。我是觉得描述是不是够了？约定的英文全名是 Beloved House。约定 I do。我懂这个。口径直接这样。
最好是大口径，大口径。放弃啊！放弃！放弃！放弃！这是什么配音？这是什么配音？不对不对。哦，这个要许我，这个零点五公分哎！哇！还好你们。嗯、这个蛮难的。你们总共有20秒。哎，有宋伟恩哎。对，有宋伟恩。哎，有宋伟恩，严老板在那边。严老板是什么？伟恩是什么？闻赖东贤的头，用三个字形容味道。法小伟认识。宋伟恩背面没有题目，这个就是空白，虚招。耳朵是什么？没有耳朵是他自己。金额头三秒。哦